而台风来势汹汹，南部更出现14级强阵风。高雄知名的光华夜市，许多摊位通通遭到损毁，现场一片狼藉。我有绑啊，绳子绑了好多条都，还是整座都吹走了啊。就是那一摊啊，关东煮的那一摊啊，吹到对面去了，太夸张。我30几年了，还没有遇过这样。流动摊贩损失惨重，苦不堪言。就算用了塑胶卷帘遮蔽，依然抵挡不了山陀儿的强风。摊贩全毁，损失至少10万起跳。因为其实我们有群组的那个，就是我们大致上就已经知道这2天的那个掉下来，对，我们就已经有看那个群组，所以觉得还蛮意外。不止整个摊位被吹飞，光华夜市在地商家更直呼，在高雄摆摊30年来还没看过这么严重的情形。另外还有新中商圈也是一片混乱，其中一个摊位钢架被吹到扭曲变形。差不多高雄市最严重了，没有人这样子的。林雅区飞到前镇区。过个马路刚好就是。对，吓死人了！整个摊位被吹飞40-50公尺，直到卡在柱子上后才停止。老板娘心痛表示，不止修复摊位要超过10万块，就连锅碗瓢盆也全被吹飞，灾后复原恐怕没那么容易。3新闻综合报道。